没有掉了，你知道吗？别吃我的菜。等会儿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吃吗？今天鹅儿。我不吃，说不吃就不吃。吃吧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二妈正好不吃，我也能看。没有掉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跟你吃不吃你不吃，背着我在里头吃。有人。我不吃吗？没有，刚才它掉了。掉了关你屁事啊！我跟你挑嘴，你听没听到？哎呀，不行，这么多，我去！不要吃我的鸡啊！吃点这么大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还不吃，这不是我的。这家泡了这么多。我操，两个人也撒菜，一个人也撒菜，真是过日子。这个也好吃。太浪费了。过去。我这不喝汤呢吗？哎呀，挑嘴点嘛。我这吃个饭，出点声音，他还管我。谁吃你什么多？哎呦我的妈！
这失眠不？干啥呢？有人。哎呀！动的菜，我好了。懂吗？有礼貌吗？嗯？你过去一点，现在多大的位子才能够你吃饭？来点儿。这年轻人，我操！